这把刚进来3个队友全是条仔，敢抢包直接200发爆米花喂饱。不对，这把雇佣兵成功喂饱抢包仔。开局在大马路看到2个6套，真牛逼呢！这叫俄罗斯大妹控，城里人怎么的？城里人你也用不起，你只能看着你豆哥用。2个6套2梭子1枪不空全部带走，这就叫实力。哎，不是3号闻着味就过去了，快追！999，我精致枪被他捡了。这把4号是粉丝第2个包掉了，把精致大菠萝他帮我捡出来了。这才打了2个盒子，3号这个抢包仔就暴露了，这把你给我等着吧，东西全被3号抢了。4个队友全部来到 BOSS 点，2号被打了，前面有个人露了根胳膊，直接把他带走。点前面还有一个，帮4号架一下枪，再次带走一个。BOSS 盒子旁边发现一把野生的精致喷子，直接拿下。随后3号又开始他的抢包操作了，幸好4号手速快，不然又被抢了。4号粉丝脸前面又来一个，过去帮他成功把对面带走。3号真是太贪吃了，连紫光也要抢，让他把装备吐出来也是装看不见。机会给你了，只是你自己不重用。666还说我是冒充的，这把4号是粉丝，我身上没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，只能把这个精致枪给4号了。随后3号还以为自己能撤离，一直在 BOSS 点开箱子，这孩子老爷爆绿也是啥也没出。随后我想骗3号说原谅他了，带他进辐射，让5号队友把他解决了。结果粉丝还给我送辐射板用，真是太良心了。不过我肯定不能要。坦克刷新了，这把有戏看了。随后4号躲在草里，不知道为什么挂机了，应该是他妈妈叫他去写作业了。这条抢包仔终于滚来刷坦克了，我找个安全的地方一藏。这是 RUV，你猜怎么着？那叫一个地道的地豆豆地大地流。这呆子让坦克轰了一炮，一半血没了，正好还来了个雇佣兵把他解决了，直接爽了。我故意不打雇佣兵，3号成功被带走了，哈哈。狡猾的5号队友还想把我也带走，不是你配吗？直接给我坐下。最后把坦克刷了，分配我就分到了5点，可是3号你也站不起来呀，老弟。我让他把装备还给我，我就救他起来，结果还真丢了。新赛季这么久了，还没用上准仙和抢包吗？只需要浏览器搜寻有手游加速器，在我的界面或者点头像输入兑换码豆哥666，还能领3天迅游会员。迅游加速稳定，而且还有很多游戏工具可以用，可以看到在游戏加速列表下有准星和抢包功能。我让他把抢的枪还我，他还嘴硬，还不是乖乖交出来了？做了那么多坏事，还想让我救你？我不仅不救你，我还鞭尸。最后把地图上剩下的 BOSS 刷了，再拿一把精致喷子，最后成功撤离，不仅赚了装备，抢包仔也升天冒绿烟，一辈子白打。我的使命完成了，我是皮革的徒弟豆哥，喜欢的支持一下吧。